唱一段北京小调《清水河》。桃叶尖上尖，柳叶遮满了天。再起慰问作，细听我来言呐、此事哎，出在辽京西蓝靛厂啊，蓝靛厂火器营儿有一个宋老三，提起了宋老三，两口子卖大烟，一辈子无有儿，生了个女儿婵娟呐、小妞喂，年长那一十六啊，起了个乳名儿，荷花万字叫大莲、姑娘叫大莲，尊俏那好容颜，似仙花无人采，琵琶断弦无人弹呐、奴好比貂蝉暗思吕布啊，又好似玉堂春坐牢想王三。太阳落下山，秋虫儿闹声喧，日思夜想的六哥哥来在了我的门前呐、月下了今晚，这三更来相会呀，大脸我羞答答，低头无话言。一更过二天，姑娘我泪连连，思想起二爹娘，爱抽鸦片烟呐、耽误了小奴我的终身事啊，青春要是过去了，何处里找少年？二更鼓儿发，小六他把枪爬，进攻了上房屋，吃了心的女儿叫娃呀，急慌忙打开了门双扇呐、一把手拉住了心爱的小冤家啊。三更过二天，月亮的挂中天，好一对多情的人，对坐花缠绵呐、鸳鸯啊，细水我说说知心话呀，一把手拉住了冤家我的心肝无惊天大明，爹娘他只喜庆，无廉耻的这个丫头喂，你败坏了我的门庭啊，今天呢、一定要打死你呀，皮鞭子沾凉水，定打不容情。大莲无话说，被逼就跳了河，惊动了六哥哥来探清水河呀，亲人哎，
你死都是为了我呀，大连妹妹慢些走，等等柳哥哥、秋雨下连绵，霜降着清水河，好一对钟情的人双双跳下了河呀，痴情的女子，多情的汉呐，变成了小曲儿来弹清水河。